前世与
走走走，别碍着我喝闷酒。看你那副痨病鬼的模样，爷爷摔两钩子你就死了，留着性命不好吗？这里晃荡啊，要是碰坏了老子的酒坛，你好看。回来，
东西放下，赶紧回去下崽儿！下回再送，耽搁了老王练功的进度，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，送进去。哎，那老瓜怂没来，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？ 抓你的！是个不入眼的马戏，出来！啊！
正是他，这般妖物，鬼状异形，我得带回馆内好生琢磨一番。小居士，你我相识一场也是难得，不如再帮我一回，将猴头留下，我好与师父交差。 飞升的头分血石，再好不过。
这些凡夫俗子不自量力，此番下场都是咎由自取。你不一样，这天地间的毒物轻易要不了你的性命，这东西好生收着，善加运用，妙处无穷。快去救他吧，困在那里想必生不如死。从小看他长大，我下不去手。
Okay.